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谭松韵，在《浪花一朵朵》里面饰演的是云朵。我是熊梓淇，在《浪花一朵朵》中饰演唐一白。《浪花一朵朵》将于今年暑假登陆湖南卫视，让这个夏天我们一起运动起来，浪起来吧。作为这样一部运动题材电视剧当中的一员，今天我们也是骑着小黄车来片场上班，轻松出行，低碳环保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和我们一起骑小黄车代替机动车，既方便又环保，每时每刻都享受轻松的生活。